呢，这个里头都已经烧到一片焦黑。而其实呢，刚才访问村长的时候呢，村长也有提到说，邻居有跟他表示，这一家人因为前一天晚上呢电视机坏掉，因此呢才刚换了这个电视机。而巧合的是呢，这个呢。电视机起火位置呢，正好就是在1楼的这个附近呢，也因此呢，不排除是不是因为这个电线走火关系来导致这起火警。那么其实呢，这村长也有跟我们表示说呢，这一名李姓屋主呢，其实他是高中老师退休，那么退休之后呢，就是来专门照顾就是他儿子所生的这个3名孙女，而平时这3名孙女呢，是只有跟爸爸同住，并没有跟妈妈住在一起哦。邻居表示呢，其实这名李姓屋主呢，他平时待人非常的亲切，而且呢非常乐意来协助邻里间的事情，也因此呢，今天呢传出这样的事情，也让他们感到非常难过。那么以上是文章的情况，主播。好，咱感谢记者带予咱现场上新的状况。另外，在其他消息方面，民众党北昆区立委名单就将要正式来公布了。今麦传出讲，被网友恶落全台湾唯一劳动局长的台北市劳动局局长赖香玲已经点头答应要入北分区第1名，而郭台铭林马英灵基金会顾问高虹安是第3，另外是台北市市政顾问蔡碧如是传出讲是排第5，而郭文婷下站嘛针对着相关的议题甲代志来接受访问，咱来听看卖来。到时候你就知道了。那因为现在好像就是说推估现在的安全名单就只有4席，然后碧如姐现在目前暂列第5，那这样子你要怎么去执行你的意志啊？我跟你讲哦，这个。我们打仗，你知道哈，一定不可以先自己先说嘛，对不对？应该要有那种勇气，就是说征战天下，要争取更多的席次啊。那所以这样子的话，你确定他还有办法，就是可以进入到国会，然后去帮你去跟柯总召2个人对战吗？你说大战这个什么绿桥王跟白海豚的吗？对啊，对，现在你有这个信心吗？哇！在媒体面前一定要说有啊，或者说，那万一他没进去呢？放心好了，我们会努力的。这个打仗一定要破釜沉舟啊！所以现在是确定这个排序已经确定了吗？反正离公布还有时间嘛。因为不分区名单里面还有郭家军的这个高虹安，那这样的话是代表2边有合作的机会吗？还是说是要换可能郭台铭的资源？我跟你讲哦，我们用人都是用它的功能来，没有在。其实我们也没有在，反正你明天看，其实我们还是保持一种态度，你知道，我们要相信自己讲的话。所以那个开放政府、全民参与、公开透明，海选就是向天下征才。那你要讲话，不然讲到这2个党不好意思，我们最骄傲的是说，我们这些不分区立委都不用花钱的。那高虹安的功能是换郭台铭的资源吗？我们哪里需要郭台铭？我跟你讲，我们到现在为止也没有去跟郭台铭要什么钱的。我觉得这样我们已经从以2014、2018一路来，慢慢的我们已经开始会用一种比较不花钱的选举的。但是因为刘宥彤跟蔡庆瑜也传列亲民党不分区的安全名单，这样会导致会不会觉得他好像在2边押宝，反而造成民进党相争政党票？这个生意人嘛，有什么对吧？所以我是也觉得，就是说现在，因为他们昨天喊出要把这个政党票投给亲民党之后，民众党的政党票可能因此也受到影响，所以才会把安全名单限缩到4个人了。我跟你讲哦，其实这样的我们是守信用的人，我也觉得通常我们答应人家就照做。至于后来有出现什么新的变化，那就算了。我们也不会，我都觉得这样的，正直诚信一直是我们的原则嘛，所以我们一般人家讲了就讲了，我们就咬紧牙关撑过去。那郭台铭有守对你的信用？他也没有不守信，我们只是不晓得后面还有这一招。所以你是看到之后就觉得有点意外。但是我想是这样的，这个也不要我来讲了，反正每天晚上 call in 节目都会讨论嘛。所以你心里面觉得你有被算计到？也不是说算计到，只是我也觉得那新民党真的有公布1、3名吗？就是现在传出是确定的。我就等公布再讲嘛，一样嘛。但是像你现在很多事情倒觉得也不用我常说不用事先去揣测啊，去批评，真的发生了再讲。
像张善政早上在节目上说讲说，票投民众党，拒投民进党，他帮你公开拉票，你怎么看这个？张善政这个说我要说谢谢嘛，是不是？还是要把他拉到民众党？像现在那个蔡顾问有抛出一个概念，就是说要推废票活动，希望大家就是把总统票上面写你的名字。不是他在推了，这个我们去南部嘛，就总是你在马路上走，这个什么马路意见都有。有人说，我们为什么让那个，我们只要投他一票，他就赚了30块，我们为什么要让他赚钱？这个故事是这样的。所以现在就是真的会希望大家在总统票上面。哎呦，我跟你讲哦。反正离投票还有59天嘛，我写在那了，有时候各种声音都有的，但是有时候你在马路上走。另外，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今日下晝是来到国民党党中央，而出席参选到这主持嘅公开记者会，咱带恁来关心现场上新的情形。就是每一个人心中都热爱台湾，然后这边呢，一个箭头。代表我们的穿云箭，这是一个穿云箭，就是台湾必须要发展，台湾必须要提升，台湾的经济一定要起飞，整个台湾要往向上的力量。那 P 呢，就是我们 UP 整个成为 R， 全台湾人绝对不能让世界忘记了台湾，台湾忘记了世界，绝对不能锁起来。整个台湾要向上提升起来，所以用 UP， 这是一个国旗的颜色。UP 的目标希望达到台湾安全，人民有钱。所以这里有2个图案，特别有创意，一个是台湾的形状，一个是穿云箭，代表我们内心的期待。UP。希望能达到台湾安全，人民有钱，然后蓝天再现，台湾 up， 好不好？非常感谢新闻界的好朋友，谢谢大家，谢谢。那我们其实所戴的这个帽子，就是以后我们的这个主视觉 logo 呢，可能会出现在我们各式各样的一些像是T 恤啊，竞选小物上面，然后像这个帽子就是我们的主视觉依照帽子上面。对，可以看到这样子。对。那甚至之后呢，是包括一些推出的一些相关的商品啊，这个产品它们都是会有这个 logo 在上面的。对，像我们这个 UP 啊，就是国旗的颜色，蓝色、红色跟白色啦。对，然后可以看到就刚刚市长讲的这个台湾部分，而且它是一个 U 里面有台湾，就代表的是每一个 U， 每一个你的心中呢，其实都有台湾的存在。没错，它像那个穿云箭，刚刚市长有介绍，就是向上的力量。对，所以都非常有意义，都整个组合呢都有特殊的意义。我戴帽子比较帅。好 ，OK， 还是颜值的。好，谢谢大家啊，谢谢大家，谢谢。另外，国民党不分区名单出炉，现任的党主席吴敦义是排第10名，也引起着党内青壮派的不满。台北市议员罗志强甲游说会等人按昨开始就伫党中央头前来静坐。党主席吴敦义今日透早雄雄来出现，当面甲因沟通。吴敦义讲，不分区的名单无可能搁改，而且一开始有人建议讲，伊排不分区第1名，伊就拒绝，认为讲家己已经是退真济步了。咱来看现场状况。从头到尾你都知道的。2008年就是因为同心协力，113席的立委才能赢81席，5席是党友，然后2个月之后，马英九是765万多票。他虽然是被起诉，我们还是推他做总统候选人。这中间，志强你都很熟的啊，我没有一点点对不起任何人，我都是节制尽忠。现在承担这个角色，也不是在享受，你也很了解，你跟随马总统有很久的时间，现在虽然你没有跟随在旁边是消息成就的学长，可是你很熟的，所以可以啦。我们不分区立委没有办法做到每个人都满意，每一个人都满意，这不可能的事情啊，有先后秩序，跟主席好不好？报告一下，就是说。事实上，主席过去尤其您在行政院长的任内您的政绩，我觉得这个是向来都是我敬佩跟肯定的。那副总统的时候，事实上我也是非常尊敬你。其实，
今天会站出来，一半当然是因为这个不分区的名单，外界有很大的批评的声浪。请指教没有关系。但是另外一方面，其实我是不舍主席你，真的不舍主席你，因为我觉得今天如果我是你的幕僚，我真的会很诚心的希望主席你能够排在第15名。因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你不该去做一个阳春的立法委员。如果说今天你排在15名，15名拿得到，代表国民党国会可以过半。到时候您进到立法院去角逐立法院长，自强一定举双手双脚的支持挺你。可今天摆在不分区第10名的安全名单的时候，你就知道今天会发生外界怎么解读。我听到很多人告诉我说，那个国民党是认输了。今头要搁抓倒来去，拄则咱所看就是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哦，伊今仔日是去国民党党中央，咱今嘛过来现场看卖啊咧。叶玉兰女士都是非常关切，这几乎是她的信仰。所以我觉得叶玉兰女士在台湾整个我们在警界、消防界有非常好的名声。那例如谢龙介主委，不光是国民党22个县市党部，包括民进党22个县市党部，全部摊开来比较，没有一个像谢龙介主委这么有台湾人的 guts， 够小加赞。他是台南市党部唯一树立慰安妇的。谢龙介主委在台南深绿的地区，他一样呼吁台湾人民不要忘记，在24世界大战有很多台湾妇女同胞被欺负、被迫做了慰安妇，他树立了慰安妇像，而且他在各个场合跟媒体的论述，可以深刻的了解谢龙介主委是非常关心基层的农民、渔民、劳工，他是有爱心的，也是一个很大的亮点。像我们讲的大概有几位，我现在还有我昨天特别还讲的是我们陈明忠主委，不光是在河库表现，在金管会的表现，以及在立法院的表现，也是相当可圈可点啊。所以我觉得有几个是相当的亮点。郑丽文不光是才貌，还有学经历各方面融合一身，而且逻辑思考非常清楚，理念呢还有口条都是非常杰出的。我讲这几位是我现在，那有一些我不认识的，我不好评论，好不好？好，那就这样子。好，还有吗？好，那请问市长，就是关于房子的事情，什么时候可能会开记者会来跟大家说清楚？另外，还有说潘金莲的这一个比喻是不是会收回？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大家都很关心我的房子问题啊，不用担心啊，我今年已经62岁了，在我们人生过程之中，买卖房子啊、理财各方面都一定会碰触到。我们明天会有个记者招待会，一次性的公布。那至于我个人申报到监察院的财产，如果有兴趣的人士可以拿明天记者招待会跟我们在监察院我所披露的财产申报做一个比较，我们会诚实的向社会大众来做一个交代，所有买卖房地产的事情，好不好？好。市长想请问一下，因为刚刚潘金莲跟武大郎，昨天王世坚议员说这是不是稍微粗鲁了一点？我觉得如果大家觉得不够文雅的话，我愿意收回。可是我只是要比喻说，在今年3、4月份，民进党党内初选，蔡英文总统跟赖清德前院长，可以说激烈竞争到这种情况之下，甚至赖清德前行政院长拜托蔡英文总统不要再发动网军攻击。那其实，在那个时间点，今年4月、5月，赖清德的民调我们都很清楚是领先的，结果最后反过来输掉了。所以我感觉他们两个不够同心，是政治的结合，选票的考量，不像我跟张善政院长。我觉得我跟张院长之间的搭配，我们是对台湾充满的忧虑，我们真的是希望台湾未来会越来越好，我们理念的结合是很明确的。如果觉得武大郎跟潘金莲盖棉被不太文雅的话，我愿意收回，好吧？来。市长，请问一下，因为刚刚张安正院长他在节目上讲的说法是说，他觉得这个不分区名单没有办法符合期待，那他选战会把这个选举和不分区的立委名单切割，所以这是未来你们选举的方针吗？因为张院长刚刚接受采访，我现在还没有跟他见面，见面到以后，我会跟他来进一步的讨论。其次，张院长本身是无党籍，对于政党政治的运作，他未必这么的熟悉，而且他长期是在科技界、产官学这里面，
他几十年经营在这里，并没有涉入政党政治太深，所以我等一下会跟他沟通一下。沟通完毕之后，如果大家有一个明确的说法，我们很乐意再跟外界来报告，好不好？就这样子，谢谢啊。好，谢谢大家哈。我们今天蓝天在线台湾2个记者会就到这边哦。一连串上新的消息了，继续来关心社会事。这是台中有一个驾驶，伊伫咧变换车道的时阵无拍方向灯哦，结果呢去弄到边啊有一台轿车，不过这条水驾驶说好亲像是无伊的代志共款，啊车驶咧就安尼绕跑去，警方顺线找到伊，这条水驾驶就讲，掠准是轻轻去夹到尔，而且好地点拄啊好有一间土地公庙啊。伫咧新明头前调速逃走，驾驶真后悔，讲伊要向新明来下失的，不过嘛是爱互人开罚单，为家己行为来负责任。轿车驶伫来车道，正边一台货车驶直向倒边挖过来，货车直接进入起来车道，嘣一声，为轿车边仔车过，尾啊离开现场。轿车互下一个正平把库尼亚登去，玻璃破去，钣金嘛去找到。警方调看监视器，无到3点钟的时间就掠到货车的驾驶。大货车它在变换车道的时候，没有打方向灯，致使后方的车辆来不及反应而发生碰撞。当下他因为开货车轻微碰到，他没有感觉。想讲下着尔无严重，57岁姓王的驾驶讲，因为赶要送货才会离开。那既然他有发生车祸，而且肇事逃逸的话，他一定会跟对方好好说对不起。而且也会在神明面前做一个忏悔，表示日后不要再做坏事了。代志就发生在台中北屯的松德路，这个所在边啊拄啊好有一间有190年历史的土地公庙，货车驾驶真后悔，佮讲会去土地公头前认罪。不过警方也是身体新民处罚驾驶，换车道无拍方向灯，上济罚3600，个人下着佮走去，上济罚3000，佮吊驾照3个月，即摆就算后悔嘛袂负啊。记者综合报道。另外，警方组成铁马车队要来掠缴，这是永福警方接到线报，伫12号，伫永福桥卡有人伫咧捡缴，连续几落工收集资料。不过，这缴场藏伫河滨公园的山坪哦，烦恼怕醒惊，所以呢，刑警呢伫咧掠人的时阵哦，伊也假作是一般的民众骑铁马，上尾安尼顺利来侦破，当场来掠到这缴场的业者，15名的缴客甲缴资62万。强哥，你上尾在你上卖哩？你骑最后面啊？几落查甫人做伙骑U bike，你去和平公园内底，因看起来亲像是普通骑脚踏车的车队，不过其实因全部拢是警察。你两个来，你有没有带？我。来家来要带？你去啊！无啦，跳我啦！你去。新北市永和警方接到线报，讲伫永福桥卡有一个交警，因为这个所在是伫脚踏车车道边仔的铺轮，普通的车无法度入去，所以警方就组一个U bike车队，加做去遐运动的民众，点点啊挖过，尾啊才入去掠人。过去啊，要讲那么多，我给你苦啊你！啊，对啦，我苦你。有轿卡一个看到警察，就惊甲跳入去草坡内底，不过嘛是走袂去。警察掠到业者甲15个轿卡，佮查到62万的现金。姓王的交警头家到案了后讲，平均一天会当抽4万外块，本来想讲会当一直摊落，想袂到即马煞互掠起来。记者综合报道。伫中看有一个民众，伊到超商买一个真有名的冰淇淋，不过拍开才食无几喙，就食到一条好亲像是伫咧拍喙齿的这个物件，加嘛加袂长。后来才发现讲，佫有一个好亲像是米仔的物件，互这个民众是感觉呢真寒哦。而这冰淇淋业者讲会甲人起来联络，了解消费过程，也佫有商品的状况。那消保官也表示讲，若是消费者伫咧购买食品的时阵有影响到健康的顾虑，会当向消保官来投诉，业者也必须爱负赔偿的责任。越拉越长，一个不知道什么东西超硬的在里面，看起来很像塑胶，又很像牙线，它拉不出来。去超商买有名品牌冰淇淋哆啦 A 起来食，但是才夹几喙尔，就发现冰淇淋内底有一条线，安怎夹都夹袂长。结果今这个看是一条亲像米仔线的物件。那我不知道到底要不要把它吃完，就感觉很恶心，怕是人家剔牙的牙线还是什么的。食到线就水惊到，但是认为有名品牌冰淇淋内底出现亲像起刷物件，实在真寒，嘛互民众怀疑是不是品管出问题啊？有点离谱，太夸张了。因为冰淇淋这种东西，它是不会去用到有线头、有线这种东西啊。那它又出现在冰淇淋上面，感觉还蛮恶心的。幸好今天只是线。是铁丝怎么办？你越它的牌子要越严格啊！我们会多花钱买你这些东西，就是因为看中你的牌子嘛。
消保官讲，若是民众买到的物件有可能会影响到身体健康的问题，会当向消保官投诉，厂商嘛爱负赔偿的责任。品牌厂商嘛回应讲，会甲人客联络，了解规个过程甲商品的状况，甲代志查好清楚。其实这款冰淇淋无俗，因为网友的推荐袂甲写叫，毋过今麦发生这款代志，产品的品管可能爱搁加油啊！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即卖这葱啊是贵神神木，连续几个月拢起大价。既然三星葱的这葱油饼的业者，刚来买这葱啊，成本就加6000外块，刚来当家己来吸收。也有餐厅业者嘛无要提供葱啊做原料，因为呢，进前南部葱啊受到这天气影响，4、5个月拢无收成，葱啊的价销是安尼一直起。三星葱的农民呢，当时是大量来出货，嘛因此来影响到即卖葱啊的供货量。现在卖的什么叫什么饼？心痛饼。为什么？卖一个饼心痛一下。既然卖三星葱仔饼业者心足痛，因为葱仔价销压悬，互业者干来当了钱做生意，各餐厅业者规期直接不爱提供葱仔。本来有4种啊，变成葱没有。番姜啊、豆酱、蒜蓉，要爱什么家己加，毋过就是找无葱仔。葱仔价销一直起，业者心内真无奈。普通葱仔价销平均60块，卖葱仔饼业者一工成本超1200块，毋过在月中，葱仔价销压悬，平均一斤爱374块，逐工买葱仔的钱就加6000外块出来。来看卖啊，这几工葱仔价销到底有偌贵？在月初10，葱仔价销1公斤241块，12号起正100块，13号平均的价销，更加是来到374块。品质上好的葱仔，价销更加是超过400块。供不应求，因为7月份、8月份的时，南部做一个迄个落大雨无，4、5个月都没有葱嘛。哎呀，相对咱家是虽然无风台，不过量也是少。之前受到天灾影响，葱仔起价，农民大批出货，才会互葱仔供应乱去。会阁起偌久，农民嘛唔知影，敢若希望全台湾的葱仔会当顺利收成，互价销慢慢啊稳定落来。记者综合报道。规台湾行透透，带观众朋友来去南投洗温泉。2019年南投温泉季拜6开始，3大温泉区小煞来办活动，也阁有直播主播穿浴袍化身的泡温泉的公主来宣传。旅游业者呢也推出了大优惠，指定时间内，自由行的民众摕大棒的证明，就会当免钱去泡温泉。浴衫穿起来实在真古水，直播主变做温泉公主，大建2019南投温泉季，若洗温泉，搁要食好料，各种的料理，互人嘴软口口滴。为16号开始，北港溪温泉区拍头灯，石太雅度假村入园免钱活动，刷到23号东部温泉区要办真有名的浴衫花火彩价，愈换愈热烈。30号玻璃温泉区做人底开放鲤鱼潭附近的户外 SPA， 和游客送一个。配合今年的秋冬专案，那么泰雅度假村这边也特别推出了免费住宿的部分啊，只要搭配我们秋冬的旅游，只要拿了身份证啊，就可以到泰雅度假村这边来免费的住宿。民众想要参加安怎升级毛撇步，为在月到年底，自由行的旅客摕带旅馆的证明，得当去指定的所在免费浸大众温泉池，或者是换温泉汤屋一间房间200块的抵用券。县政府甲业者合作杀优惠出来，让民众会当做伙去南投佚佗。记者综合报道。每一届若是到秋冬的季节，咱用溪畔伫东北季风的吹袭之下，容易造成河川的山土世界杯安尼硬蓬蓬。所以呢，第一河川局每一年拢会向这水利署来申请着用田控制计划，种一寡呢瓜芒花这甜菌仔草来护育河川，唔嘛讲会当防风定山，也个会当有效来防田。即马渐渐已经进入秋天的季节，瓜芒花也渐渐来盛开咯。咱用溪畔就好亲像是铺一层白色的地毯共款咯，或者游客拢是学了个代志。干芒花规片白茫茫，风若吹对方咧摇喊，亲像咧跳慢步共款。时间已经来到深秋咯，干芒花大开，甲南洋溪墘装淡甲亲像咧落雪咧。烧热的日头光，照伫个这片银色的世界，深秋尾的水景地，就美伫个宜兰的秘境南洋落水溪墘这的干芒花，毋是散发的，是水利署第一河川局为着要解决这个溪坡，若是安尼光秃秃，就会有风飞沙的问题。
才来种这落合做甜金仔草的干网，安尼规大片水甲袂讲哩，声真侪民众来这翕相拍卡。刚好这时候阳光打在上面，然后有风在飘，是真的挺棒。真的很漂亮，秋天到了就是要看明道，然后那边还看得到龟山岛，很漂亮，这个天气很好。银白色的干网花，亲像羽毛同款，遐尼啊轻着对风咧摇晃，嘛像白色柔软的地毯铺伫个南洋溪顶悬。这落水景地，互经过民众拢听落来豆豆啊欣赏。田埂之草其实是因为我们南洋溪经过每年台风豪雨之后都会造成这个河床的一个裸露了那到了秋冬季节，那就会产生一个扬尘，对于我们人体的健康是有一些负面的影响。甜金子干网草是风风定沙上好的作物，伊唔但会当防尘、净化水质，嘛来装塔南洋溪特殊的景致，连河川局嘛无料到的好代志。即马是秋尾的冬天头，若要欣赏宜兰的水景地，就要趁这个时候，这个如梦似幻的世界，若要欣赏就紧来。记者综合报道。虽然是一件家己去弄的车祸意外，这是伫台中有一个30年厝姓彭的查甫人，13号下晡3点外驶车经过后里区三丰路5段的时阵唔知什么原因呢，驶向对向的车道失去控制，去弄到路边的看板因为讲弄了真大力，造成了这普色的旅行车车身规个是安尼密密麻麻，这看板的条啊嘛歹去，或者加载呢是驾驶呢，敢若受到轻伤而正脚呢小可去刺伤。警方调查排除伊饮烧酒开车的情形，怀疑讲这姓彭的驾驶应该是这疲劳来驶车，造成这件车祸意外，可能加载人是无什么大问题。另外，亲民党主席宋楚瑜第5届参选，今仔日甲副手嘛就是前联共董事长余香来做伙前往国父纪念馆，迈向国父孙中山中先生的这个动向来献花致意。现场进行连线记者叶婷。好的，主播各位观众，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呢，在昨天是正式宣布要投入2020的总统大选，而这一次呢，也是宋楚瑜第4度角逐总统以及第5度参选总统大选，而他这一次呢，也定调这一次的总统大选呢是他的终局之战。不过呢，外界也相当关心的是关于亲民党的不分区名单有没有可能是由前鸿海创办人郭台铭他的幕僚刘宥彤以及蔡清瑜呢是被列入在名单当中。对此呢，宋楚瑜有最新说法，他们所认为是精英的事情，都应该推荐给各党各派，这就看各党各派怎么样来处理这些事情。亲民党非常有诚意，愿意把郭董事长所推荐的这些精英纳入到我们未来共同打拼的服务团队，我们会好好的把这个事情做好。宋楚瑜说呢，目前是没有定案，不过呢是会网罗各界的人才，要找愿意为台湾全民好好服务的人。而另外呢，媒体也向他询问关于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又是将主席吴敦义列入，他说这是国民党的家务事，不便评论。以上是记者掌握到的情形，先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赶快是上新的消息，这个民进党不分区名单今仔日特别出炉，不过各派系中间的这个竞争也是定定看到。传出的行政院院长苏贞昌因不满前行政院院长杨锡坤将要担任着国会龙头的这个位置，也出手来干预。而名单顶头第13名也决定要留给民党家己来协调。咱详细进行连线记者来跟咱讲。好，主播各位观众，带您来关心，民进党昨天召开中执会，原本预计要通过这一届的不分区名单，但是现在却传出说，现在各个派系之间还没有桥拢，因此这个名单可能是有难产的情况哦。甚至现在是传出说是现在的行政院长苏贞昌在卡前行政院长游锡堃国会龙头的位置。对此，党内立委是怎么看的呢？赶快来听民进党立委的最新说法。我觉得其实好好的一份不分区名单，最后却生出一个莫须有的焦点哦。这其实真的还是选举要到了，两党在竞争啊，大家互相放话的状况。其实真正的重点应该是要看两党甚至是各党提出来的整份名单。哪一个比较漂亮，这才是真正的重点。苏院长从头到尾就没有什么卡谁啊，苏院长他从头到尾他就是一个制度哦，他认为制度很重要。那或许他的理想比较高，但是事情到现在已经圆满了。我觉得这个跟外界所说的是完全不一样的。
可以看到民进党立委强调，其实根本没有苏卡油这件事情，而且根据民进党目前现在外流的这份不分区名单，相较于国民党的这份名单是政治挂帅，民进党的则是包含了多元族群。其实相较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来讲，民进党的这份不分区名单呢，其实相对完整而且漂亮的。以上相对新，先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咱感谢记者带予咱上新的消息。下面同款是上新的消息，这是伫去年4月有一个无职照生所的灵母，伊放这4个外地大的这查某囡仔来洗尻川皮的时阵，因为疏忽，无注意讲这烧水的温度伤过悬，致使着这查某囡仔规身躯有10%-0到3度的这烫伤。树林地方法院下载就宣判以业务过失伤害罪，判这个生所的灵母9个月有期徒刑，专案还佫会当来上诉。越南有一种真罕你看的这物种，叫做银背蟹鹿。30年唔捌看过，最近又搁出现了。科学家按2017年开始，伫10年内底，伊就有装真侪粒影机，结果翕到1800外张珍贵的影像，将伊也证明讲这银背蟹鹿也存在无绝种。银背蟹鹿又搁被叫做是越南的鸟鼠鹿啊，不过伊唔是鹿啊，嘛唔是鸟鼠，你是属于内科这蟹科，你是世界上上细只有脚蹄、食冷的动物。头接片一个遐看一个，每一步拢行甲真细腻。这只出现伫越南南部森林的动物，叫做银背蟹鼠。30年来拢找袂到因的形影，顶一届发现已经是1990年啊，这届佫翕到，确定因无绝种，互科学家足欢喜的。One scientist saying, "The results were amazing. I was overjoyed when we checked the camera traps and saw photographs of a chevrotain with silver flanks." 银背蟹鼠主要生活伫越南的树林内底，佮叫做越南鸟鼠咯。毋过伊毋是鹿啊，嘛毋是鸟鼠，是世界上上细只有蹄食灵类的动物。伊定定拢练骹尾行路，个性秘术爱家己一个走来走去。毋过因为咱人乌白了，银背蟹鼠已经伫要绝种啊。敢若1910年甲1990年，捌有人看过因，一直到2017年才佫一届出现。And so the fact that this animal is still there shows the resilience, and it gives us a hope and a chance to preserve this animal as well as other animals in that region. 世界上还有另外9种蟹鼠，大部分拢伫亚洲。中国芬兰去年嘛捌发现伫要绝种的蟹鼠，今麦越南鸟鼠鹿嘛走出来，互科学家头一届有机会当专门来研究银背蟹鼠。不过因为这个物种有绝种的危险，所以今麦上重要的也是爱好好甲因保护，莫搁互珍贵的物种无去。记者综合报道。芳蜜一向是去互人当作是保养的圣品，芬兰更加是出产一种全世界上高级野生芳蜜，讲是液体黄金。不过这种珍贵食材一定要靠当地民众冒着生命危险伫山顶买绿的山壁呢，辛苦来收集，互人真钦佩因的这个勇敢甲行为。山壁的边有人坐伫山推顶的，看起来就袂输咧扛山壁同款。不过其实因是伫咧收集芳蜜，这种高级的野生芳蜜无法度用人工的方式试芳收集，一定爱伫咧深山内几60公尺或者是正100公尺以上的山壁顶的收集。最高的我们采了一个芽，大概就是从上面往下这个放绳子的话，都是要500米左右吧。低一点的话都是20-30米吧。山壁顶的芳叫做岩芳，伊是全世界体型上大的芳。一个芳收到正万只的芳，宽度会当到3公尺。岩芳唔耐甲人定，佮有毒，但年拢有人互伊定着死去，所以收集因的芳蜜是真危险的。我是不用穿那个风帽的嘛，因为我比较抗蛰，我也是有抗体嘛。一般的话40-50下是可以承受的。我是经常被蛰了，度的时候60-70下都有，因为我也弄了很多年，然后我对这个蜂毒已经是有免疫了。收集芳蜜的时阵，爱先用烟甲芳赶走，等到看到芳收了后，才会当开始收集。放烟的人，该甲火控制好，避免芳一直飞上来，开始甲人叮。一般的话就是有一个人在斜上采蜂蜜，其他2个人的话就是在下面烧那个火嘛，就是让它冒烟嘛，就是把它熏那个牙芳嘛。如果你不熏它的话，它就会很凶嘛，它就会蛰人。要收集山壁顶的芳蜜，爱有真侪人合作，一个队伍上少爱有8个到10个人。这个工课危险佮辛苦，干那打真在骹手佮真美丽的查甫人才有法度做。这项有100年历史的传统技术，一代传一代，专业的师傅嘛真受到大家尊敬。记者综合报道。镜头再来去美国，来到这纽约这个牛排镇区那会当无好好来食一个在地有名的牛排咧？曼哈顿中城有一间有134年历史的名店，
基温斯牛排馆，按1885年开业到现在，也吸引真侪名人来这个所在食牛排，包括着爱因斯坦、流行乐之王 Michael Jackson 拢是老主顾。不过呢，遮除了卖牛排、招牌这个传奇羊蛙的这个扁仔骨料理，听讲更加好食，有真侪人爱食，一礼拜就会当卖出400外份。切做真厚的牛排，伫个箱仔内烘甲滋滋叫，片条嘛芳香香，几啊分钟了后，就会当来烹上桌。伊的外缘煎甲赤赤，若内缘是真软 Q， 伊的青熟度嘛是炸甲嘟嘟啊好，安尼互人看到喙烂水强要衰落来。来到纽约100年的牛排老店，基温斯牛排店，当然就爱来食一份仔牛排。不过你可能唔知哦，这的羊鞭仔骨排才是上好食的。I brought my nephew and he had the mutton chop. I said, it's big, you might want to share. He said, no way. And he devoured it. It was outrageous. 互真侪食食客拢安尼学落甲会得志，就是目睭前这份羊鞭仔骨排套餐，伊的肉真软了，阁袂肥，食到青甜阁着滋味，会使讲是羊排的头坎级。这块鞭仔骨排会遮尔啊好食，就是因为店家对拣羊肉开始就真点阵咧把关。大师伊坚持都爱用12至16个月大的这个羊啊，也是讲绵羊，用这个高温1000度来甲烘。再搁甲放入去500度烘箱啊，小甲翕一下，上尾甲搁甲掺香料，安尼就好食甲头毛串起来咯。It's very easy to cut into. It's very easy to bite into. It's just very soft. It does not need salt. It does not need pepper. 这个羊鞭仔排的好滋味，是一个传一个。基温斯牛排馆一礼拜就当卖出400份，若店内人客逐工拢是坐甲满。你若是无定位，就食袂到。基温斯牛排馆从1885年开业到今，嘛请真侪出名的人来遮造访，连美国的前总统老罗斯福，也有科学家爱因斯坦。和传奇的球星贝比鲁斯拢是遮的常客。这个所在中心是这个新斯芬岛俱乐部。即马伫个店内，还有上万支这款肥仔做的长芬岛来咧做装摊，安尼互人客有好滋味通食，嘛通体验到古早风情。记者综合报道。镜头转转来国内，迎接2020年台中的跨年晚会，会使讲是金光闪闪。除了已经公开第一波的名单杨丞琳、徐佳莹以外呢，13号又搁再一出来公布，甜蜜教主王心凌嘛要留伫台湾，无要赶场，独家就伫台中陪这个迷众来跨年。而且拄好甲黄子佼摕到今年金钟主持人奖的选弟吴珊如，嘛第3届来担任到台中场的主持。这届呢，伊嘛甲大家头讲哦，将要伫跨年场来挑战到这卡车片拢无穿衫裤的这种情形。喜欢你怎么办？你微笑伫台顶唱歌跳舞，甜蜜教主王心凌看起来真有自信，互现场的气氛嗨甲强要变过。迎接2020年，伊确定会留伫台湾台中陪歌迷做伙跨年。这拄无影院演唱会澳门站的新地，今年拢伫个无影巡演，不管去倒一个城市，拢会当看到台湾的歌迷去现场无条件甲支持，互伊真感动。加上台中市政府热情的邀请，互王心凌决定袂去赶场，让5年搁一届去台中跨年表演，要甲新歌甲过去有名的歌拢唱互歌迷听。再看一下中间，再帮我们看一下中间。这拄甲黄子佼做伙摕到第54届金钟奖，又未采甲实景节目主持人奖的选弟吴珊如，嘛第3届甲台中跨年主持的工课接倒来。希望自己可以呈现一个青春，然后又很开心，然后让大家看了就觉得很活力的感觉。甲金钟的斗头做伙北部中部饼场，各以各穿的衫会落卡接片，大牌艺人一个接一个，要用上海气氛来迎接2020。记者综合报道。目前这腺病毒的患者，今年第1届超过流行病毒。详细情形公告了后，做伙来关心。金马56还有9天。任何飞上枝头的机会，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男人呢，只是视觉动物，你只要 catch 他们的眼睛。Hello。你有没有洗手？请问是康乐优小姐吗？你上个月就应该还款了。我的手机！这个康乐又到处乱借钱了。你不要过来啊！你不要过来，我真的会往下跳。
事务所。这就是最后一盘澳门葡式蛋挞。今天我没有吃到，我就比较叶小河。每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唯一继承者。欢迎继续登来新闻现场。上新的消息要提供给观众朋友，这是台北市松仁路有一栋公寓哦，伫个厝尾顶的所在熊熊所来导火，消防局目前已经赶紧派人员前往来抢救。初步了解，这警方已经甲厝主呢联络到了，内底呢知影即马无人，互人困伫内底，并且也提醒用路人哦，若是经过这个附近的时阵呢，爱闪开，唔通影响到这个救灾。伫其他消息方面，最近有不少医师就发现讲，差不多每一天拢会拄到发烧到40度的囡仔。不过流行感冒马上检查，拢显示讲是阴性。原来是人伫咧讲的这个小九机的这腺病毒伫咧渐渐清悬。除了发烧以外，腺病毒甲流行感冒病毒无共款哦，也佫会出现到结膜炎，也佫有肠仔炎等等的这种症头。根据着疾管署的这监测资料，伫咧顶礼拜呢，社区呼吸道病毒当中，腺病毒检查出来几率，第一届哦，比这流行感冒病毒也佫较悬，有测这个月也佫会出现一波流行。人无清彩病甲真厉害，倒伫囡仔车内底咧当叫号，甲看护理人员因无用替囡仔咧量体温，要甲看有发烧无。有袂少儿科医师拢发现讲，最近常常有囡仔发烧到40度，不过流感的快筛是阴性的。尾仔才发现讲，原来是这个叫做小九机的腺病毒咧作怪。确实很多高烧，那尤其都是39、40，非常的高。大部分其实烧了3、5天呐，1个礼拜过了，大部分都会慢慢自然恢复。那有的时候后续要小心2度细菌感染，比如说中耳炎、鼻窦炎。根据疾管署的监测资料，国内顶礼拜门诊类流感就诊的人次有69396人次，比流行值较低。因若伫社区呼吸道病毒内底，流感伊是占35%，颠倒是这个腺病毒，伊逼到有40%。这嘛是今年头摆来超过流感病毒。若是以着流感来讲，上主要病症是胸发烧甲真悬，规分数会酸痛，人会夜痫，嘛较会生腮好并发症。因若是讲去互家嫂拍骹像喷喙烂，来挖着腺病毒，安尼就会刷咧一礼拜拢发烧到40度，也佫会合并结膜炎、胃肠炎这类病症。到目前，也佫无特效药，也是讲疫苗通来治疗。过去的比例都是大概在15%啊、17%，就是低于20%哈。不过呢，这是首次变成40.5%，而且上升的蛮快的哈。11月可能会有一个腺病毒的流行。特别是对这个幼婴啊，抵抗力较歹，也是讲肺部、心脏有病的患者，就会出现较严重的症头。若是讲有安尼烧袂退、脱水，就要赶紧去予医生看，安尼才会当减少这个耳仔炎、肺炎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棒球比赛，中华队赢韩国队，有竞赛讲要送700份的鸡排给大家吃。广告了后，带观众朋友来去吃鸡排。1马56还有9天。任何飞上枝头的机会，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男人呢，只是视觉动物，我只要 catch 他们的眼睛。Hello， 你有没有洗手？请问是康乐优小姐吗？你上个月就应该还款了。我手机。这个康乐又到处乱借钱了。你不要过来啊！你不要过来，我真的会往下跳。每周6日晚间7点，人际关系事务所。这就是最后一盘澳门葡式蛋挞。今天我没有吃到，我就比较叶小河。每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唯一继承者。海军陆战队士兵信条。黄曼丽。欢
欢迎继续登来新闻现场。世界棒球12强复赛，12号暗时中华队甲韩国队来比赛。这一届哦，中华队真厉害，除了呢送韩国一粒亚能以外，而且佫赢真济。因此呢，这新北市中科分局分局长甲当然哦，为着要庆祝中华队派赢，13号下晡3点外，也伫警察局边啊发700份免钱的鸡排给民众。其他地区嘛点加价这网络红人，因嘛真大办，要来请人客来庆祝着这一届的胜利。共襄盛举，一直加码。民众排队领鸡排，今朝甲看地点就伫警察局的门口，想要摕免费的鸡排，就要讲通关的暗号。中华队加油！中华队加油！中华队加油！大声喊中华队加油！原来12号暗时，关系到台湾是不是会当去拍东京奥运的12强野球比赛？中华队7比0，和韩国输甲土。新北市中和分局的分局长甲警察，各有地方的民众决定要用送鸡排的活动，甲民众做伙欢喜。那昨天大家赢得非常快乐，非常开心所以马上就同仁有这样的心，马上附和了。那附和了以后我没有想到会引起这么大的回响。本来预计要送300块鸡排，想不到民众实在伤济尾也增加到700块，互民众足欢喜的。知道有打棒球赢这个活动啦，然后在社团看到，然后就来凑个热闹。加油！野球送鸡排，唔但警察局家己出钱请民众，伫新竹清华大学嘛有店头家，因为中华队野球伫学校门口送鸡排，另外嘛有网络名气实现进前答应的代志，选伫嘉义有名的便当店免费提供100粒便当给民众。讲一句话，就一粒便当，民众唔但野球欢喜，阁有便当通食，头家有生意通做，嘛是喙笑目笑。记者综合报道。7×56还有9天。任何飞上枝头的机会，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男人呢，只是视觉动物，不叫 catch 他们的眼睛。Hello， 你有没有洗手？请问是康乐优小姐吗？你上个月就应该还款了。我手机。这个康乐又到处乱借钱了。你不要过来啊！你不要过来，我真的会往下跳。每周6日晚间7点，人际关系事务所。这就是最后一盘澳门葡式蛋挞。今天我没有吃到，我就不叫叶小河。每周1至周5晚间10点，唯一继承者。海军陆战队士兵进强。黄曼丽，你是不是太紧张了？不要在乎刚刚的失败，也不要想等一下有可能会失败，拿出自信心，保持平常心，你可以超越自己。每周1到周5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我在怀疑史奈达跟农行之前船上运的毒品有关。说，吴品瑞叫你来问些什么？不是你这样太没有礼貌了吧？我已经够客气了，给我看什么眼色？说啊！这个画廊有太多不能被知道的事，吴老板为了这些交易记录，连我跟我女儿他都不放过。怀疑我哥的死因并不单纯。每周5晚间10点，台视频道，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甲台视中校这期翕相抽歌戏舞台剧门票活动，新的11月11日起，请你甲台视中校这期电视画面做伙翕相，甲相片传去我想丽花 FB 卖奖团这个活动图文，都有机会甲歌戏舞台剧门票早倒转去。下礼拜抽4个好运的观众，详情请看我想丽花 FB 卖奖团。副总生病，不过不用担心，罗莎会照顾他。你确定他们俩死对头？你帮我知道。对啊，生病的时候就是要喝热热的东西最舒服了。已经很久没有人为我报道了，你让我想起我了吗？靠，会不会聊天啊？丁丁呐。爷爷一定很遗憾，希望我们都不要重蹈他的覆辙，错过不该错过的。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宝金冠名播出。我有想到，早把你讲出来。洪姐，我要去了政府，
你要去吧？为因为感觉大社拢无反应，恐惊咱是会转。单做这次永远无退路。莫好叫你这样的命令，任何人拢会用得入去行中。每礼拜一到拜五暗时8点至10点，有梨花歌戏，中校正义，终极惩罚3次演。他大便了，你看他看到大便了。好险，我有这一张卡。我在今年我已经皈依了，我不能吃生的，真的我说了一定的。昨天晚间8点，综艺三国志。感谢福尔血糖机冠名播出。最佳新演员袁腾。蔡佳音，白痴啊！范少勋，邱志，你有没有同理心啊？你再帮我查一次会怎么样？不要这么大声，你这样会。我哪有很大声啊？曾敬骅。11月23日，第56届金马奖颁奖典礼就在台视。1马56还有9天。任何飞上枝头的机会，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男人呢，只是视觉动物，我们叫 catch 他们的眼睛。Hello， 你有没有洗手？请问是康乐优小姐吗？你上个月就应该还款了。我手机。这个康乐又到处乱借钱了。你不要过来啊！你不要过来，我真的会往下跳。每周6日晚间7点，人际关系事务所。这就是最后一盘澳门葡式蛋挞。今天我没有吃到，我就比较夜小河。每周1至周5晚间10点，唯一继承者。海军陆战队士兵信条。黄曼丽，你是不是太紧张了？不要在乎刚刚的失败，也不要想等一下有可能会失败，拿出自信心，保持平常心，你可以超越自己。每周1到周5晚间6点到8点，敬请锁定《女兵日记》。我在怀疑史奈达跟农行之前船上运的毒品有关。说，吴品瑞叫你来用些什么？不是啊，你这样太没有礼貌了吧？我已经够客气了，给我看什么眼色啊？说啊！这个画廊有太多不能被知道的事，吴老板为了这些交易记录，连我跟我女儿，他都不放过。怀疑我哥的死因并不单纯。每周5晚间10点，台视频道，你那边怎样？我这边 OK。感谢大成保金冠名播出。甲台视中校这期翕相抽歌戏舞台剧门票活动，新的11月11日起，请你甲台视中校这期电视画面做伙翕相，甲相片传去我想丽花 FB 卖奖团这个活动讨论，都有机会甲歌戏舞台剧门票早倒转去。下礼拜抽4个好运的观众，详情请看我想丽花 FB 卖奖团。副总生病了，不过不用担心，罗莎会照顾他。你确定他们俩死在这里？你帮我主导。对啊，生病的时候就是要喝热热的东西，最舒服了。已经很久没有人为我报道了，你让我想起我了吗？靠，会不会聊天啊？丁丁呐，李爷一定很遗憾，希望我们都不要重蹈他的覆辙，错过不该错过的。台视频道每周日晚间10点，网红的疯狂世界。感谢大成保金冠名播出。我知我有想到，早晚你讲出来。红姐，我要去了政府，你要去吧？为因为感觉大社拢无反应，恐惊咱是会转。单做这次永远无退路。莫好叫你这样。希望说我们下一代
都有兴趣，他们也可以承接，把这个不管是客家啦、美食的精神，再能够更深的去扎根。我们的客人基本上就是从阿公阿嬷那一代慢慢的延续下来，就是说阿公阿嬷带着孙子、带着儿子这样子来吃，那可能出国了，他回来也会怀念一些家乡的味道。每个礼拜天带您寻找台湾感动力。欢迎继续登来新闻现场。圣诞节的脚步愈来愈接近了，有一寡家长已经在想讲要买什么款的佚佗物啊，给囡仔。因讲就列出了今年圣诞节买了上好上时件的佚佗物啊，会当提供给家长来参考。以上就是今仔日这节的新闻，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新闻最后要带观众朋友做过来去看卖了，等者请观众朋友继续收看台视中道新闻，再会。856还有9天。任何飞上枝头的机会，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男人呢，只是视觉动物，不叫 catch 他们的眼睛。Hello， 你有没有洗手？请问是康乐优小姐吗？你上个月就应该还款了。我的手机。这个康乐又到处乱借钱了。